咖啡要汁，我们今天在去一个上海松江的一个咖啡品牌的一个开业仪式，大家猜猜看是哪个品牌？看我们今天穿这么绿，你看碧岛，看碧岛穿这么绿，那我们等下见。啊。知道吧，我就是整个一上来了之后立马就给了我一种什么感觉呢，给了我一种就是我去到了澳洲的那种前店后厂的这种工厂店的概念，它把很多种功能集合到一个大的场地里边。你看就是楼下有打乒乓球的，有打篮球的，然后有产品展示的，有吧台的区域，然后还有咖啡器具冲煮的区域，会客休息的区域，我觉得整个这个空间就呈现得非常非常棒，哇，好喜欢这个地方。当时我上来之后，我的第一感觉就是，哇，这好澳洲啊！这个 Robin 大佬不愧是从澳洲做咖啡回来的，是不是？我觉得就展示得非常非常棒。我看那边有咖啡师，我看能不能点个单去，就是做的 S O E 这个。对对对，浩哥。Hello， 一姐。Hello。你是要点对吧？你想做什么咖啡，你就帮我做一个就行了，我都不挑的，我什么喝什么都 OK。哇，漂亮！这杯我都不舍得喝了，我这估计。我摘下口罩，立马就闻到这个 S O E 花魁的这个香气了，哇！小哥，我还是要说一句话，这是我今年喝到过最好喝的花魁 S O E 做的拿铁。就是喝到这种咖啡的时候，你的心情就会非常的愉悦，你知道吧，你就会很沉浸在这个味道里边，周边不管是站的帅哥还是美女，就是不会在意那些东西的。好意思说自己甜，你就可是我真的很甜。嗯，小姐姐有需求的献给小姐姐。哎，这杯脆的真好，我跟你说这杯我都不舍得给你了，小姐姐怎么办？来来，从来没有喝过他做的，我要喝。你要喝？哎，这是我今年做的第一杯咖啡，就给你了。我现在身后这个区域啊，他们是一个类似户外的这样的一个概念的一个展示。你看上面有一些户外的一些椅子啊，包括露营的一些这种器具啊、产品，我觉得这种结合的理念就非常好。包括后边的这些绿色这种袋子，我打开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没有人吧？没人我就开一下，有人我们就不开了。老板应该不在。卡片、口罩，就是刚才小姐姐送我的，还有这个袜子，包括下边有一些这个小夹子，还有这个毛刷。这会儿没人是不是？没人是不是能往我包里边放一个？我可以开玩笑，开玩笑，还是原封不动放回去。接下来是他们拍的第三款咖啡豆，因为我的幸运数字是三啊，所以说我要拍拍看好不好？竞标的挂耳。第三名，纳玲珑，36庄园的日晒杯下，哥伦比亚的日晒杯下，纳玲珑。哇，来了！花香，可爱的利用要1314元。2333。什么？2333。好，我们的牛老师要2333元。2888。OK， 这边要一个2888。9999。不好意思啊，观众朋友们。我感觉我拍不出，没钱了，预算不够，预算不够了，3188元，第三次成交。观众老爷们，这个贵下的挂耳包与我们无缘了，好不好？在奥咖新工厂待了一个下午，体验感非常棒，喝了咖啡，玩了游戏，那听了创始人 Robin
讲述奥咖这些年的故事，参观了整个工厂的生产线，咖啡的存储仓库、包装间，能感受到一个八年的品牌啊，一步一步走到现在的不易。要到夏天你才知道，夏天才知道。哇，这是冷。哇，这真的有点冷。当初第一次去云南的时候被灌醉了，喝了酒说了一句那个酒话，我跟他姓段，我说段哥，总有一天我要把你这块地给承包了。所以就是因为这句话呢，所以我每年都定期向他采购东西，从原先的那个几百公斤到一吨到两吨啊，逐步的到今年的25吨，在逐步的实现我对他的承诺。当然他的豆子的品质也是逐年的往好的方向去那个去生产。目前今年是我采购云南采购最多的一年。这边跟大家解读一下我们这句 slogan 的一个来源啊。首先其实是由两个单词组成的，一个是 raw 跟浪漫，就是 romance。 raw 跟 romance 的开头它的读音是一样的，所以我把这两个词组装在一起。刚刚说就是我们的 raw 的一个意思就是未经加工原始的意思，而 romance 是浪漫的意思，所以当我把这个两个拼在一起的时候，自然的就生成了一句话，叫做生于旷野自由浪漫。特别是咖啡人哈，他是生性就是自由奔放的，他希望他的生活他的世界是属于大自然的。就我特别享受原始的那一刻，跟当你把东西创造出来之后，他那一片浪漫。生于旷野自由浪漫。百忙之中终于把这个肉饼拉过来了，刚好也想采访他几个问题。首先第一个就是作为拍咖啡 vlog 的元老，在我们拍视频之前，我都很多视频都是看肉饼拍的，就是现在坐等着你更新的，为什么不更新了？首先我是认真做咖啡的，所以我的主业是咖啡。所以刚刚在那个开幕式的时候，我也跟大家解释了，我原先做视频的时候，我的想法非常单纯，是想要告诉大家我曾经做过的事情，以及我对精品咖啡的理解。对我的整个 focus 还是在这个咖啡烘焙上面。拍那个视频当初是真的是为了一个分享内容分享。对，我的重点是在产品上面，是在烘焙上面。的确是这样，如果要是想把所有的东西都做好其实是不可能，对吧？不可能。我个人的专注点要么我放在产品上，对，要么就是专心做内容，对，就是两者就只能鱼和熊掌不能兼得，是吧？对，所以因为我也拍过视频，所以我很理解拍新视频的一个辛苦了。所以说一个人的时间真的是有限，包括他的时间精力都是有限的，所以如果说什么东西都做，最后的结果就是什么事情都做不好。所以我是咖啡师出身，我是烘焙师出身，我的喜好还是要回归到产品，回归了咖啡。就是还有就是我一直想问的，就是你八年的品牌为什么突然就名字就换掉了？就是因为对于品牌来说，其实换名字是一个非常很具挑战，对，很具挑战的。你是怎么想的？就是关于这一块的品牌升级这个事情，我已经是考虑过蛮长的一段时间了。那包括整个 VI 的升级，甚至把名字都换掉。对，改个名字，可能别人并不知道你是谁。对，对不对？对，你曾经做过的事情都有可能就是付之东流。但是为什么要改呢？我刚刚前面也说过了，就是奥地利这三个字的这个笔画太多。然后呢，经常我跟别人聊天发信息，别人回过来的一个字经常就是打错，所以这个也是我一个心里的一个疙瘩在这里心结。所以说就是把品牌做的就是稍微的简化一些，简化点。对，新的品牌叫奥卡，它的中文名字叫奥咖。我其实还是保留了一个里面一个核心的两个东西，一个奥咖，奥代表着我澳洲入行的一个背景，咖代表着咖啡，就这样子。奥咖到底是咖啡品牌还是户外品牌 ？Of course， 它是一个咖啡品牌，名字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户外这东西是我自己喜欢个人爱好，因为就像我们的 slogan 一样 ，Coffee for Romans， 生于旷野。自由浪漫，户外跟运动它都是一种自由奔放的一种精神。所以不是说我现在做的很多的周边可能是偏户外或怎么样的，这是一种生活方式，它是一种生活方式。对，你今天感觉活动怎么样？
很丰富，很精彩。对，我还在你这边这个兼职做了做咖啡师。对，多久没做？工资要结一下，一个小时25。可以可以可以，这是我当年澳洲刚刚结束的时候，就是最后一年的工资水平。可以可以的。对上海的，我觉得你们应该是第一家吧？对，其实实际上我们实际要用到的一个生产面积、办公面积，其实不需要很多。但是因为我们心中，我一直想要实现一个咖啡梦工厂。中国咖啡厂牌的一个梦想，我是想用一定的空间才能呈现出来的。对，很棒很棒，感谢感谢感谢，谢谢 Robin， 加油啊加油加油 ，Cheers Cheers 姐 Cheers 姐。